你们好吗？我是二姐，我现在在回常州的路上，我已经到了资阳。昨天晚上停车的地方是在318国道旁边，这边是乐至县一个祭祖点，但是这个点好像是废弃了，没有用了。就这边还有很多的牌子放在这里的，这里有一个监控。这边这栋楼好像也没有人住，这个地方好像是废弃了。昨天晚上我在这里吓得够呛，因为我出来这么久嘛，其实我也不是太害怕的，我基本上其他什么都不怕，我就怕有人。然后呢，我的车子是停在这个树下面的，晚上的话有风吹，它就树叶就从那个上面掉下来，掉在我的车上，就时不时的有一个树叶落下来。因为我的车子没有装那个4路监控的，所以我就看不见外面是什么情况，我就一直听到那个车子在响，给我吓得就自己吓自己。哎，早上一起来看，原来是那个树叶的声音，吓得我一晚上没敢睡觉。因为昨天我到这里的时候是下午6、7点钟，那个时候我特别的困，我就在这个地方停下来休息一会儿，谁知道一觉睡起来已经10点多钟了，我就不敢走，因为我的眼睛不太好嘛，我就不敢再往前走了，我就想着，哎，就在这里过一夜吧。结果他那个我被树叶吓了一晚上，而且这个旁边是可以停车的，晚上那些大车也会停在这里休息。所以到底是有人的地方安全还是没人的地方安全呢？哎，这是个问题。我现在要准备出发下一站了，到了这边好热呀，这个车子里面现在都已经34度了，哎，赶紧回家吹空调去吧。把这个饮料放在冰箱去冻起来。我平时候都不太喝冰饮料的，但是现在天太热了，受不了。差不多开1个小时，又要开始做中午饭吃了。一天啥也没干，这个上面全是树叶。出发喽，走吧。请沿318国道继续行驶14公里。现在开了88公里，我眼睛特别痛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去滴点眼药水吧。哎呀，这个戴眼镜戴的，用眼过度了之后眼睛就特别痛。哇，这个滴进去特别痛。请沿318国道继续行驶11公里。南充还有4公里，我们今天要不要在南充休息啊？前方路段限速30。好，现在到了南充的市里面了，到了南充市。你看前面这2个人，什么龙门阵摆不完哦，一定要开着车搁这里摆龙门阵哦，真的是。这什么龙门阵摆不完哦，一定要开着车搁这里摆。